我叫沈燕，自小无父无母，柳家是镇上的杀猪大户，让我入赘过我科举，没想到我的成亲之日变成了我的任亲之日。二拜高堂，儿啊，我的儿啊！什么东西？哪里来的叫花子？赶紧出去！搅和了我的喜事儿，我剁了你们！还愣着干啥？这里不是讨饭的地方，滚出去！哎，我们不是来討飯的，我是来找我兒子的。兒子？誰是你兒子啊？像，真像，跟我年輕時候一模一樣。兒子，是娘不好，娘沒照顧好你，才讓你流落在外20年。你給我站住！今天是我大喜的日子，你們兩個破衣爛衫的闖進來，又哭又鬧，我這婚還結不結了？就是，這是我柳家的上門女婿，他壓根就沒有爹娘。真是晦氣！大喜日子來兩個要飯的。你們真是我爹娘？什麼？沈燕，你不是跟我說你爹娘早死了嗎？玉茹，我跟你提過，我3歲在燈會時跟爹娘走散了。我呸！凡事都要講究證據。這鎮裡誰不知道沈燕入贅了我柳家？你們衝進來就說他是你兒子，誰知道是不是來打秋風的？我娘說的對，來人，給我把這兩個叫花子轟出去！等一下，他就是我兒子，我兒子鎖骨下面有塊銅錢大的胎記，你們一看便知。你給我鬆開！老不死的，光天化日脫我男人的衣裳，你自己沒有男人嗎？要脫回家脫你自家男人的去！老頭子，胎記對了，還有玉，快把同心玉拿出來！沒錯，就是咱家的燕兒，胎記也對，玉也對，20年了，我們找了你20年了。兒子，是爹啊！爹，娘，是兒啊，20年了，我們找了你20年啊！如今我兒長大了，都要娶親成家了。老婆子，快把咱們帶的賀禮拿出來！如今我兒長大了，都要娶親成家了。老婆子，快把咱們帶的賀禮拿出來！這麼多，夫人，咱倆當年大婚的時候，我父王也沒給這麼多啊。你確定要給兒子塞這麼一堆？他受得住嗎？你閉嘴！咱兒子在外面吃糠咽菜20年，我給他多少我都嫌少，你少在這摳摳搜搜的。我這不是替你省着點嗎？你當家，你說了算。我當家，我自然說了算。不過，咱們得先換身衣服再過去。你我如今身居高位，20年不見，我得先瞧瞧這小子是個什麼性情。要是被市井安雜氣養歪了，回王府難免會被有心之人利用，鑄成大錯。夫人英明。兒啊，這是咱們在鄉下自己種的甜紅薯，還有這2條大草魚，是你娘在塘裡餵了3年的老魚，特意從100里外的鄉下給你挑過來的，你快收下。沈秀才配泥腿子爹娘，真是絕配！哎，我說臭要飯的，這柳家是鎮裡的大戶，親兒子成親，你就送2條魚，也不怕讓人笑話。沈燕，你真要認這2個泥腿子要飯的當爹娘？我告訴你，今日你若還想吃我柳家的軟飯，立刻讓這2個老東西滾出去！兒子，只要你敢接下這2條魚，咱王府的家產，爹全都給你。好孩子，真是個有孝心的。快把魚放下吧，別弄髒了你的新衣裳。沈燕，你看看這一身喜服，今天是我柳家辦喜事，你弄成這副破落戶樣，不是丟我的臉嗎？這麼安撒的東西也往家拿，你腦子讓驢踢了吧？啧，入贅的女婿就是愛要，瞧瞧人家媳婦儿那脾氣。我告訴你，沈燕，你要是敢認這2個要飯的當爹媽，往後別想再花我柳家1個銅板。你吃的、穿的、用的，哪樣不是我柳家掏的？你自己掂量掂量。玉茹，他們好歹是我爹娘，專程過來找我，
总該迎他們進來吃口飯吧。呸！一個赘婿也配拿主意？什麼爹娘？我柳家讓你認了嗎？帶一筐爛紅薯就想登堂入室，做夢呢！可不是，我柳家花銀子養了他这些年，這會兒倒好，冒出2個鄉下爹娘來搶人了，沒門兒！走吧。這就對了，赘婿就要有赘婿的樣子。大人，王爺傳令，公子沒有通過考驗。王爺有令，計劃取消，撤。你繼續盯着，保護好王爺王妃。走吧，老婆子，兒子都丟了20年了，人心早變了。老頭子，你等等，你讓我再跟孩子說句話。說什麼說？沒看見他讓咱們走嗎？咱倆再賴着，只會讓孩子更難做。走。爹，娘，你們去哪兒啊？我是讓你們走到下面觀禮啊。後廚呢？快把這魚宰了，燉一鍋濃濃的鮮魚湯，給我爹媽暖暖身子。沈燕，我柳家不是你一个赘婿說了算。爹，娘，你們挑着這麼重的擔子走過來，肩膀疼不疼啊？不疼，一丁點兒都不疼。瞧見我兒穿喜服，娘這心裡熱乎着呢。那，這20年裡為了尋我吃了不少苦吧？這點苦算什麼？只要能把我兒找回來，哪怕是把這副老骨頭敲碎了，爹娘也甘心啊！我的燕儿。來人，給我搬2把太師椅上台。今天在這劉府大堂，我要給我的親生爹媽敬高堂茶。大人，王爺有令，先原地待命，等他吩咐。所有人把箱子放下。備好刀槍，原地待命。王爺，燕兒不愧是咱們的骨肉，還有幾分風骨。兒子還不錯，只是這屠戶人家實在是市儈粗鄙，哪裡配得上我靖安王府的世子？罷了，只要燕兒自己喜歡，待會兒敬完茶，本王就承認她世子夫人的身份。爹，娘，請用茶。好孩子。沈燕，你當真要認下他們？玉茹，爹娘給我一條命，如今他們需要我，我怎能棄之不顧？你今天若執意認下他們，我們柳家就沒你這個女婿。沈燕，你想清楚了，我柳家這些年貼補了你多少銀子，你才能考上秀才？你今天敢認親？明日我就把你忘恩負義的事情上報朝廷，取消你的功名，讓你這輩子科舉無門。
那你们究竟怎么才同意我认下爹娘？想認親可以，一人拿500兩銀子過來。今日親兒子成婚，雖說是入贅，可總不能1文錢聘禮不拿吧？還是說你們想憑這2筐破爛兒攀上我們家？蘇清源，你少拉扯我！我哪句話說錯了？可不是嘛，帶這麼一堆餵豬的玩意兒，名義上是認兒子，說穿了，不就是瞧着我們柳家有錢，想來當打秋風嗎？你說什麼？我們來柳家打秋風？怎麼，戳中你們的痛處了？自己兒子入贅，你們當爹娘的不出1分銀子幫襯，老臉往哪兒擱？要不要臉呢？沈燕，你自己說。玉姐所言倒也有幾分道理。爹娘，兒子大婚做高堂的確實該有些表示。你們送這些地裡刨出來的東西，塘裡撈的魚，確實寒酸了些。好一個娶了媳婦忘了娘的逆子！20年的市井風霜，終究是把你養成了個貪圖富貴的軟骨頭。他要錢，本王給，給完之後血脈斷絕，永不相見。說，你想要多少？兒子我3歲與爹娘走散，20年孤苦無依。今日大婚，兒子別無所求，只想給爹和娘磕2個頭，便是兒子這輩子最金貴的新婚賀禮。好孩子，是娘錯怪你了。沈燕，你到底在幹什么？娘子，快過來，咱們一家4口湊個圓滿。看你的髒手，誰要跟他們摟摟抱抱？一身泥腥寒酸氣，熏死人了！兒媳別害羞，都是一家人，抱一下沾沾喜氣是好的。不要碰我，滾開！什麼髒東西也配碰我！這下人都到齊了，咱們繼續成親吧。王爺，我看兒子是個好的，不如咱們就把東西送進來吧。先等一下，夫人，我兒的心性純良，但這柳家上下滿門皆是見錢眼開的毒蛇，先別暴露，本王倒要瞧瞧他們究竟能作賤到何種地步。爹娘，你們來得突然，兒子沒提前準備，今夜先在兒子這偏院將就一宿，待會兒我把屋裡捯饬捯饬。站住！不必費那個功夫了。西角那間剛清出來的空豬圈，昨兒剛宰了年豬，掃得乾乾淨淨，牆根鋪了半捆乾稻草，擋風又隔雪，比這露天地的廊下可舒服多了，正好給你爹娘住。玉茹，你這是鬧哪一出？那是豬圈，怎麼能住人？怎麼不能住人？豬圈寬敞的很，割2頭肥豬都不擠。我妹妹大老遠過來吃醉了酒，總不好讓她回去吧？偏房得留給她住。那在偏廳堂屋裡搭個草席，總比在豬圈吹風強吧？沈秀才，你腦子糊塗了不成？那堂屋統共就1丈寬，走個路都磕碰。我和玉茹他爸要是夜裡起氣摔着了，你拿什麼賠？豬圈多好，跟咱們家殺豬場連成一片，他們倆一身泥腥氣，跟牲口一個味兒，住那正合適。就是，我看那豬圈敞亮的很，鋪層草凍不死人，總比我們殺豬鋪案板邊蹲着強。行，那就去豬圈。兒啊，你居然讓親爹娘住豬圈！耳朵沒聾吧？你親生兒子都發話了，讓你們今晚去豬圈跟肥豬作伴，正好湊一窩，省得亂跑擾了我們家喜宴的清靜。爹娘，這豬圈背靠院牆，遮風擋雪，寬敞得很，
若是夜半內急，旁邊就是茅廁，方便的緊。好一個貪戀富貴的逆子，為了巴結上岳家，竟連生身父母的尊嚴都能踩在腳底下作踐。此等不孝之徒，本王的世子之位傳給他何用？不認也罷。既然猪圈這麼好，今夜我和玉茹睡那兒，把里屋的暖榻留給爹娘睡，正合適。放屁！凭什么讓本姑娘去睡那臭烘烘的猪圈？满身猪屎味，熏也熏死了！沈燕，你存心气我是不是？我看你是活腻歪了！爹娘，外面冷，快进屋歇着，儿子去灶房烧火做饭。我就说嘛，咱们的燕儿哪能是个没良心的？这不是变着法疼咱们呢。玉茹，快吃，看你都累瘦了。哼。爹娘，快坐。哼。爹娘，快坐下尝尝兒子的手藝。吃什麼吃？你們倆剛從豬圈邊上過來，一身豬屎腥氣，也配上我家的桌子，別燻壞了一桌子好菜。就是，我們還沒吃完呢，兩個鄉下來的泥腿子還想跟我們平起平坐，真是一點規矩都不懂，打雜的幫工都比你們懂眉眼高低。兒啊，別吵了，這桌子窄，我和你爹站着墊不肚子也是一樣的。柳玉茹，你沈燕，你是我柳家的赘婿，就是我柳玉茹的下人，想拖家帶口來我這白吃白喝，做夢！老娘當初真是瞎了眼才會招你入贅。要不是看你考中了秀才，能免除家中徭役和賦稅，我根本就不會讓你進門。今天話放這兒，這兩個人要是敢動一下桌上的筷子，老娘就把這一堆桌子菜全倒去豬圈餵豬，想吃就自己蹲豬圈邊上吃去，正好跟豬搶食，背你們的身份。怎麼戳中痛處想跑啊？有本事你別回來！柳玉茹，咱們和離。沈燕，你剛才說什麼？有種你再給我說一遍。柳玉茹，我說咱們和離。反了你了！當初要不是你求爺爺告奶奶進我柳家大門，你能有今天？你現在竟敢提和離！若不是看在你之前對玉叔百依百順，又是個無依無靠的絕戶，就憑你這窮酸樣，也配高攀我柳家？放你們的狗屁！他們是我的親爹娘，誰敢說我是無依無靠？沈燕，你是不是讀書讀傻了？兩個20年沒養過你的老東西，你為了他們跟本姑娘和離？我告訴你，像你這樣的窮秀才多的是，你別後悔。我雖然與父母走散這麼多年，但我還記得，我幼時發了高熱，娘衣不解帶的照顧我1天1夜，沒有他們，我早就死了。我雖然記不太清，但這骨肉相連的疼，我這輩子都忘不了。你處處嫌棄他們，連一頓安生飯都不讓我爸娘吃，這門婚事不要也罷。好，和離就和離，帶着這兩個老東西立刻給本夫人滾出去！看離我柳家你們住哪兒？柳玉茹，我沈燕是實打實考出來的秀才，鎮裡想讓我去教書的富戶多的是，倒是你們柳家一個個大字不識。這些年要是沒有我幫你們算賬，你早就去街上討飯了。好，沈燕，你給本姑娘等着，3天之後縣衙戶籍房見，誰不來，誰是孬種！好你個沒良心的，敢跟我女兒提和離，我看你啥時候餓死！哼，說得對，我就是會算賬，認得2個字嗎？有什麼了不起的？能進我柳家的大門，那你們祖墳冒了青煙了！你們這群市井屠戶，連潑天的富貴都接不住。潑天的富貴？誰呀？你呀！一家要飯的鄉下人，還敢在這兒大放厥詞？呸！我家圈裡養的一頭豬，配你們家都綽綽有餘。
3日之後，县衙户籍房大堂见，誰不來，誰是縮頭烏龜。爹，娘，大婚之日鬧到和離的地步，是兒子無能，讓你們二老大半夜跟着我在街上走，連個落腳的地方都沒有。胡說！娘看那柳家就不是什麼好人家，離了好，離了干净。念儿莫憂，這斷絕關係的和離書，方是你真正執掌乾坤的開始。3日之後，本王定要讓那無知婦人跪着仰望你。不過，爹娘，我在镇東柳树巷盡頭，早年間替商行抄書給鋪子做賬，攒了些碎銀，咬咬牙置辦了一間小宅院。院子拢共不到1丈見方，屋子也舊，瓦片有好幾處漏風，牆根還長着青苔。可好歹有3間正房，1間我住，1間給爹娘，剩下1間擺張書桌，我夜裡還能點燈讀書。好，爹跟你去。走吧，今晚回去，兒子把灶堂燒得旺旺的，煮一鍋熱粥，切2碟鹹菜，烤幾個紅薯，保管把爹娘伺候得舒舒服服的。沒個正形。爹，此乃何物？到了县衙大堂，你自然知曉。切記，待到和離文書畫押，所有手續辦妥之順，你便狠狠按下這鐵扣上的按鈕。記住了嗎？燕兒記下了，爹娘保重，兒子這便去了。末将陈烈参见王爺，參見王妃。交代你們的事辦得如何了？回王爺，王府名下百座鹽鐵商號千匹汗血石具，以及掌控江北命脈的玄金商脈已櫃結完畢。只要世子按下9龍扣的擊落，整個王府80%以上的無上家產將悉數交給世子。讓所有人給本宮把眼珠子放亮，只要我兒暗號一響，立刻擺開全套王府鑾駕，隨本宮去接世子回宮。謹遵王妃娘娘諭旨。哎呀，玉茹，你可算甩掉這個連飯都吃不飽的窮酸秀才了。他1沒官職，2沒銀兩，連給你擦鞋都不配。手腳利索點兒，辦完了這份和離書，本姑娘還得趕着去辦下一場喜事兒呢。喜事？你要和誰成婚？順天府尹薛大人家的公子薛成宇。今兒個這事兒你可得辦利索了。家父可是常念叨，說縣衙裡辦事最講究個公道。回頭本少爺自會在家父面前替你美言幾句。哎呀呀，薛公子言重了，下官豈敢怠慢，令封順天府尹薛大人向來公正嚴明，下官早就仰慕得緊。薛公子放心，今日之事，下官定當秉公辦理。聽見沒有，沈燕？本姑娘甩了你，轉頭就能嫁給順天府尹家的少爺。識相的就趕緊簽了字滾蛋，別耽誤了薛少爺和本姑娘的好事兒。好，我簽。竟然答應的這麼痛快。等等，既然和離書可以簽，但筆賬得先算清楚。他沈燕自從答應入贅就進了我柳家大門，這些年吃的是我爹殺豬賣肉換來的精米白麵，穿的是我柳家布雙裁的綢緞，連他烤秀才買的筆墨紙硯，哪一分錢不是我柳家掏的？柳玉茹，你休要血口噴人。這些年來，沈某在書院夜夜抄書到通宵，給行商做賬熬到吐血，所得銀錢悉數交給了你阿爹，早已抵了當年的飯食錢。喲，沈大才子，抄幾本書能值幾個碎銀子？賬可不是這麼算的。薛大少爺管得未免太寬了。劉妹妹，依本少爺看，既然要斷，就得斷乾淨，不能便宜了這白眼狼。薛少爺說的對，沈燕，你少在公台上裝清高。那你待如何？今日你想出去，就把你身上的银子通通交出來抵債，否則本姑娘便狀告你欠錢不還，讓官爺把你鎖進大牢，讓你這輩子都跑不成詩。啟稟王爺、王妃，匯通錢莊總號的紅印現銀已盡數調撥到位。戲台子搭好了，
只等世子爺那裡的動靜，便可收網。沈燕，柳氏所言绝是家务，但账目清晰。你若拿不出银两歸還柳家的供养恩钱，按我朝律例，便只能将你身上的现银封存抵扣。你可认？沈燕，交出赶考盘缠，你今晚就得去睡大街。一个连路费都没有的落榜穷鬼，跟本少爷斗，你配吗？哼，跟他废什么话？赶紧拿钱！好一个柳家，好一个薛家！沈某这10年寒窗，读的是圣贤書，明的是天地理。今日我便将这砸锅卖铁熬尽心血攒下来的最后一吊盘缠拿去喂狗。你骂谁是狗？自此之后，我沈燕与你柳家山水不相逢，恩断義絕。死到临頭還嘴硬，哼！等離了柳家，看你怎麼餓死在街頭。官爺，落墨，讓他按手印兒。本姑娘多看他一眼都嫌髒了眼。时辰到了，所有人打起精神，隨本宫進去迎世子回家。红尘一段，各生歡喜。自即日起，沈岩、柳玉如恩斷義絕，從此橋歸橋，路歸路，各歸各戶，男婚女嫁，各不相干。哼，離開我柳家，你就等着上街要飯去吧。老娘總算擺脫這個一文不值的白丁了。薛家少夫人的位置，本姑娘來啦！燕兒，切記，待到所有手續辦妥之順，便狠狠按下這按鈕。爹給我的到底是什麼？搞得這麼神秘。喂，沈秀才，你不是很能出風頭嗎？當年一舉奪魁，把本少爺的威風都蓋過去了。現在本少爺當着你的面娶你媳婦兒，怎麼連個屁都不敢放？哈哈哈哈哈！薛成宇，你就要在這仗勢欺人？沈燕滿腹經綸，風骨清流，豈是你這等滿身銅臭的惡霸肆意作踐的？喲，蘇清淵，你在這裝什麼活菩薩？怎麼，本姑娘不要的破鞋，你想撿走？也不怕跌了你書香貴女的身份。蘇清淵，你不會真想把她撿回家吧？我可告訴你了，沈燕爹娘比我家的豬還能吃。柳玉如，誰允許你這麼羞辱我爹娘的？怎麼着，怕到嘴邊的軟飯跑了？沈燕，你不會真以為蘇清淵會跟你成親吧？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什麼德行？官爺在上，小女子蘇清淵願以自身耕田，當堂求嫁秀才沈燕。此生風雨同舟，絕不反悔。蘇姑娘，竟願在刀尖浪口上賭上女子的終身清譽來護我。蘇姑娘，你不必為了我的顏面賭上自己的後半輩子。不，沈燕，我心悅於你。哈哈哈哈哈！精彩，真是精彩！蘇清淵，你今日也不必回家了，依本少爺看。你們直接端個破碗去街上要飯就行了。蘇清淵，你莫不是腦子進了水？放着城裡大戶人家不嫁，偏要來撿本姑娘不要的爛貨底子，一個連飯都吃不起的赘婿，你當成香饽饽？柳玉如，我蘇清淵看上的男人便是天底下最好的男兒。沈燕行得端，坐得正，日後他一定可以金榜題名，一飛沖天，輪不到你來智慧。我在柳家3年，受盡白眼，從未有人像蘇姑娘一樣信任我。官爺，煩請落印，登記落戶。自即日起，沈燕、蘇清曲結為連理。走吧，薛少，別跟這兩個渾身酸臭的叫花子待在一處，髒了咱們的眼。真是粗鄙！要不是柳家的錢正好能填了薛家銀子的虧空，這柳玉如我是看一眼都嫌糟。蘇姑娘，今日大恩，沈燕沒齒難忘。我知道你剛才是為了幫我撐場面才出此下策。等過些日子風頭過去了，咱們便再來衙門把這更帖給銷了，絕不耽誤你的清白。沈郎，誰告訴你本姑娘跟你換這更帖，純粹只是為了幫忙的？蘇清淵，
本少爺當真是大開眼界，你竟真想跟着他一起去住那漏風的瓦房？瞧見沒有，本少爺這輛八寶琉璃金絲轎，光是打造就動用了10幾個江南名將，高低值個2萬兩白銀。沈燕，你這個連飯都吃不飽的落魄鬼，怕是打一輩子長工都埋不起我這轎子上的一顆车轆轤。2万两的轎子，可惜了，木料太硬，坐着硌得慌。你胡说什么？本姑娘天生劳碌命，就喜歡跟着我家沈郎走路吹風，坐着破木拉車，既寬敞又透氣。讓開！都給我讓開！都給我讓開！耽誤了世子的大事，摘了你們的狗頭！世子大喜呀！老奴可算找到您了。主事，你是不是認錯人了？老奴就是認錯親爹，也絕不會認錯世子。靖安王府剛下了加急通關密令，現銀500萬兩，已於半個時辰前悉數解押進城。如今已封藏入世子名下，隨時恭候世子調遣。500萬兩，主事，你莫不是昨晚馬尿喝多了，瘋了吧？爹，娘，你们这身衣裳，这又是从哪儿找来的戏班子？演的挺像那么回事儿啊。下官有眼無珠，不知是哪位大人鑾驾親臨本縣，下官該死。哎呀，我的乖兒子！傻兒子，還搁這戲班子呢，腦子讀聖賢書讀傻了。我和你爹這大老遠趕過來，可不就是特意來慶祝你今天和離脫離苦海的嗎？慶祝和離？那可不，那殺豬的柳家算個什麼不入流的狗屁勾當，天天給你氣受，也配入我沈家的門？呸！哼，起開起開，好狗不擋道，別擋着本王看兒子。什麼？臭小子，骨氣長了啊！方才錢莊主送過去的那500萬兩，印章對上了沒？那可都是真金白銀，我可沒跟你開玩笑。我爹娘竟然是權傾朝野的靖安王，而我是含着金湯匙出生、身價萬萬貫的王府獨生子，唯一合法繼承人世子爺。假的，一定是假的！县令大人，你可千万別被沈燕給騙了！沈燕，你少在這做首富世子的春秋大夢了！這兩個老東西怎麼可能是威震天下的王爺王妃？定是從哪兒雇來的戲班子，在這裝神弄鬼！對，一定是假的，假冒皇親國戚。沈燕，這可是掉腦袋的大罪，你等着被砍吧！還好和離了，不然我們柳家就被這個掃把星牽連了。睜開你的狗眼，給我看清楚！這是匯通錢莊總號的9龍玉印，現銀500萬兩，半個時辰前已由官府蓋印，悉數解押進城。你柳家舉全族之力，能拿得出其中1成嗎？3000鐵騎在此，刀鋒已經架在了你們薛柳兩家的脖子上，你還敢跟我說是做夢？行啊，小子，這場戲演得夠痛快。你這讀書人的骨頭沒軟，沈家的臉沒讓你丟乾淨。爹，您能嚴肅點嗎？行了行了，既然和離書落了印，這破地方我是一刻也待不下去了。走，我們回京。爹娘，這位是蘇清源蘇姑娘。方才公堂之上，她不嫌兒子落魄，當場與兒子互換了庚帖。她才是我們沈家的新兒媳。
這可奇了怪了，剛送走一个泼辣的杀猪女，怎么一眨眼又冒出一个新媳妇儿？这丫头到底是瞧上咱儿子的才华，还是朝见刚才那500万两银子跑来捡现成便宜的？知人知面不知心，既然送上门来了，那咱索性再加一试，考考这丫头的心性。哎呀，燕儿，爹娘这大老远赶路，身上这身袍子沉得慌，你且陪着苏姑娘在大堂候着，我们去后边换身轻便衣裳。陈令，传本王令，让钱庄主事把银票通通收回去，门外的汗血马、金甲暗卫，连同那皇家大轿，通通在半刻钟内撤得一干二净。对了，还有那个县令，让他改口，就说方才是認錯了人。王爺，這又是鬧哪出？笨！我們要裝成這一切都是花大價錢租來撐場面的假象，快去！蘇清源，你少在這兒得意，你不過是撿了本姑娘不要的爛鞋罷了。別以為抱上了高枝就能當鳳凰，咱們走着瞧。爹娘，你们怎么又放回这身衣裳了？外头的车马和暗卫呢？那个燕儿啊，爹娘给你坦白个大實話，其實剛才那些滔天的排場，都是爹娘怕你在前妻面前抬不起頭，特意花光了老本，從城裡戲班子裡高價租過來充場面的。可不是嗎？租來的。兒啊，實不相瞞，咱老兩口這些年在外頭，不僅1文錢沒攢下，反倒欠了債主整整8萬兩白銀的巨債。如今鄉下的草房都被抵了債，往後啊，咱們只能擠你那2間漏風、耗子都不光顧的破瓦房了。而且那8萬兩租馬車的錢還得你來還。蘇姑娘，我沈家如今就是個無底洞，你這剛按了官印過門，一轉眼就要背上8萬兩的債，你還願意跟着我們回那破瓦房受苦嗎？蘇清淵啊，蘇清淵，你機關算盡想截胡本姑娘的人，沒料到剛撿漏就翻車了吧？那可是8萬兩的死債！聽我一句勸，趁着更天還沒捂熱，趕緊撕了跑路吧，別跟着這清貧的無依無靠之人一起活受罪了。娘，這裡頭是媳婦平日裡攢下的幾張錢莊銀票，數額雖不算多，倒也有個幾萬兩白銀。您先拿着，去把那些逼得急的外債給清了。這丫頭居然真給錢！爹娘，清源既然換了更帖，那我便是沈家的媳婦兒。家中有難，理應夫妻同擔。那破瓦屋雖說小了些，但遮風擋雨，容下咱們4口人綽綽有餘。去給老爺傳個口信，讓他老人家移步過來。雖說小了些，咱們一家人正式吃頓便飯，見見公婆。哼，裝什麼大尾巴狼呢？拿幾萬兩出來頂個屁用！把債還了，我看你們以後怎麼活。誰敢說我蘇家的掌上明珠嫁的是個不知死活的鄉下人？蘇大將軍，鎮國將軍蘇振山，你這死丫頭，平日裡非跟老夫念叨什麼要清靜讀書，跑到這破鎮子的別院來躲着，這下受委屈了吧？王爺，蘇振山怎麼在這兒？他不會認出來咱們吧？放心吧，夫人，他常年在邊關待着，幾年不回京一趟，不可能認識咱們。蘇伯父在上，小婿家境實在清貧，如今家裡還背着累累的外債，實在是委屈了清源姑娘。但請伯父放心，沈燕此生定當拼死讀書，絕不讓清源受半點風霜。哈哈哈哈哈！好孩子，快請起！區外債算得什麼？能用銀錢解決的事兒，在老夫眼裡都不叫事兒。我這閨女從小眼光高過頭頂，你是她第一個正眼看上的男人，你這女婿，本將軍今天認下了。好，不愧是清源看上的讀書人，果真有一股子傲骨。走，親家公，隨老夫回宅子裡坐坐，把2個孩子的婚事給操辦了。蘇大將軍，俺們就是鄉下刨食的泥腿子，如今還背着幾萬兩的債，你真不嫌棄俺們家窮？哈哈哈哈哈！親家公，這是什麼話？清源既然跟你兒子互換了更帖，往後咱們就是一條船上的人。老夫帶兵打仗，看的是人，
不是银子。你们少在这儿唱双簧！苏大将军是何等人物，怎么可能把闺女嫁给这个白丁？你们定是串通好了来寻本少爷开心的。来人，把薛少爷停在门口那辆招摇的破轿子，给我砸成碎木头！赔你的破烂马车，多出来的是我赏你治你250脑子的医药费。亲家公、亲家母，咱们走，喝酒去。你快看这银票上的朱红大印，这是京城靖安王府的私业银票。靖安王府，那可是当朝铁帽子王爷的产业。蘇大將軍再有權，也拿不到這種私票。沈月難道真認識靖安王？你家這宅子，當真氣派。老婆子，你瞧瞧，這武將的宅子就是粗鄙，這破院子建得摳摳嗖嗖的，還沒咱京城王府的花園大呢。閉嘴，少說兩句，別讓人聽見。沈郎，一會兒進了2重門，說話千萬要留神。我爹和我2個哥哥都是沙場出身，性子粗滿，說話直來直去，你莫要往心裡來。還有，我娘性子也直爽，剛才縣衙的事兒，她定是聽說了，說不定要鬧哪些花樣。滿門武將，自古將門多直爽，清淵這般溫婉，倒真是將軍府裡獨一份的書香氣。待會兒爹娘怕是要受拘束了。老爺，今兒個咱家們蘇府是什麼阿貓阿狗都能進的嗎？沒我這個當家主婦的允許，誰也別想跨進這大廳一步。夫人，你這是鬧哪一出啊？孩子大喜的日子，親家公大老遠趕過來，你少說兩句。少說兩句，蘇大胡子，你少在老娘面前和稀泥。這個家到底是你做主，還是我做主？嫣兒，這等勢力刻薄的將門大戶，這聘家不當也罷。咱們沈家的風骨不差這一口窩囊氣，走。母親，您別鬧了，沈郎他們是清源認定的親人啊。哎呀，親家公、親家母，莫走莫走，快瞧瞧你們怎麼還當真了呢？這是我們蘇家的世序禮。我家青出心善，性子軟，我們就怕他找個軟骨頭的女婿，特意演一出黑臉，試探試探女婿的膽識，都是玩笑。親家公別見怪，這內子和犬子都是軍中習氣，就愛鬧這些名堂。方才縣衙公堂的事兒，下人都傳回來了，有情有義有骨頭。這門親事，我和夫人都100個贊成。快，裡邊請。親家母，剛才多有得罪，我雖說性子急了點兒，但青魚是我心尖上的肉，他看中的男人，方才在縣衙的表現我都聽說了，是個有擔當的。快，裡邊請，暖爐早就生好了。這蘇家雖然是武將出身，但人品端正，主母也爽利敞亮，不似那殺豬的柳家。既然是一家人了，本王身份高貴，總不好一直用這泥鬼子的身份欺瞞親家。親家公、親家母，既然2個孩子連更帖都換了，老夫有些大實話，今日也就不打算再瞞着諸位了。其實，那統領30萬黑甲軍威震天下的靖安王便是。別跟老夫提那靖安王，一提他老夫就來氣。親家公，你是不知道，那靖安王跟老夫在朝堂上立場不合，老夫助戰，他們那回跪着幹。前年北京麻子叛變，老夫連請戰折子都遞上去了，結果他的御前輕飄一句，窮兵黽虎也是給壓了下來。親家母，你別見怪，這事兒他念叨好幾年了，每次喝酒都要翻出來罵。那道折子，本王1年不知道要壓多少道請戰的折子，誰能一個個記住是誰遞的？這蘇將軍，反正你是其中一個吧。不過親家公你放心，那是朝堂上的公事，我看你這人實在，不像那靖安王高高在上的煩死個人。對對對，親家公說的對。沈郎別見怪我爹，他就是這個性子。反正那靖安王就是仗着位高權重，等哪天見着他，老夫非跟他比試。對對對，那靖安王真不是個東西，簡直就是個臭不要臉的活匪賊。不能讓他知道我就是靖安王，我好好的兒媳可不能丟。為了我兒的終身幸福，本王的身份絕不能暴露。老頭子，我怎麼覺得這些人來者不善？兒子現在落榜，這些同窗邀請兒子來，肯定會趁機捧高踩低。我們先靜觀其變，
看看燕儿如何應對。哟，沈大才子来了。听说你前些日子被柳家那胖丫头赶出门来了，这事儿传得满城风雨啊。哎呀，沈兄，我听说你爹娘是乡下务农的，你被赶出来之后，是带着爹娘一起住回了乡下吗？沈兄啊，你说你一个读书人，沦落到被屠夫家扫地出门，还拖着一对年迈父母，这日子怕是不好过吧？再等等。来来来，我敬沈大才子一碗。陈兄这碗酒，沈某记下。果然是一群小人。走，给儿子出头去。行了行了，不闹了。沈兄，对不住，刚才我们没别的意思。哥几个凑的不多，够你在县城再撑1年，明年春温再去考一回。你的事儿我们都听说了，柳家那档子事儿换谁都得脱层皮，但我们信你。你的文章摆在国子监的岸田，主考官都批过比例雄壮，今年落榜不过是运气差了些。我们几个心里都盼着你翻盘呢。老头子，这些孩子，是我们错怪他们了。收着收着，别磨叽，回头你中了进士，哥几个还指着你提拔呢。诸位，沈某何德何能？少来这套酸的！当年你帮我们的时候可没这么扭捏。快收起来，咱们再喝一轮。那年我爹病倒，家里断了粮，是你把自己那份月例米分了我一半，自己啃了半个月窝头。这事儿我一直记着。我摔伤那回，你背我上下学堂整整3个月，书院后山那道坡有多陡，你比我清楚。你脊梁上的汗印子印在我衣裳上，我脱都脱不掉。我功课差，乡试前你熬了7、8个通宵给我补注经文，你那本四书集注上密密麻麻全是小字批注，我到现在还留着。方才我说那番话的时候，我心里比你还难受。这些年轻人倒是不错，燕儿这些年交了几个真朋友。是啊，我还以为他们要欺负咱们儿子呢，吓我一跳。让陈林给今日在场所有书生每人名下拨入王府旗下的商号干谷3里。另外，再拟一份国子监荐书名录，回头本王亲自过目。诸位客官慢用，这是本店赠的好茶，咱们以茶代酒，祝沈兄来年春闱金榜题名，一飞冲天！金榜题名！全完了！这是薛大人寄存在本店的龙团贡茶呀，一壶700两银子，你们怎么敢喝呀？你少在这讹人！是你的人上错了茶，我们一口都没讨要过，凭什么让食客替你背锅？便是告到顺天府，也断没有这个道理。700两，就是把我们所有人的家底掏空了也凑不齐啊！您这是以势压人！哼，压你又如何？薛大人的东西你也敢碰？听说有人碰了本官寄存在此的龙团贡茶，本官今日恰巧来县城巡查盐务，顺道瞧瞧是哪家不长眼的动了本官的东西。薛大人，是店家自己上错茶，并非我等所要，还望大人明察。本官听说你们当中有一位姓沈的秀才，前些日子刚被屠户家赶出门来。你爹娘是做什么的？回大人，家父务农，家母纺织。本官不管是谁上错的，东西是本官的，你们喝了就得赔。本官给你们2条路：第一，半个时辰之内凑齐700两茶钱；第二，跪下当众认错道歉。本官宽宏大量，便既往不咎。薛大人，小人家里还有老母幼弟，实在凑不出银子，小人愿磕头认错，求大人饶命。方才不是还满口仁义道德、圣贤文章吗？怎么大难临头，一个个就成了这副样子？你们读的那些书，为了狗？薛大人，凡事讲个理。
薛太守，老夫跟你赌一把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哦，你这乡下老公要跟本官赌，赌什么？赌什么？赌你地里今年收了几斗红薯？老夫赌这700两茶钱，老夫10倍赔你7000两白银，半个时辰内到账。老夫若拿得出，薛万山便当众跪下，给在座所有书生磕头赔罪。老夫若拿不出，当场自裁谢罪。爹，你胡说什么？7000两，这怎么能拿得出来？老伯，不可，这是我们的事，与您无关，您快收了这话。好，本官活了这么多年，头一回见这么有种的。赌约本官应了，半个时辰7000两，少1分都不行。燕儿，信爹一回。时辰快到了，你那7000两呢？时辰快到了，你那7000两呢？莫不是打算从地里现刨出来？爹，你到底……急什么？该到的自然会到。大人，不好了！盛德钱庄方才急报，有一笔7000两白银刚刚转入薛家，随银票一同送来的，还有一封盖着靖安我印鉴的短钱。可是这笔钱是靖安王府拨出的预付临奖。这笔钱是靖安王府退回的漕运盐纸合作金，而且王府同时传下口旨，说什么？有事削去薛家所有盐铁、漕运官凭，全面封杀薛家商脉。你到底做了什么？为什么靖安王府会断掉给我们？当然是因为我就是靖安王呀！你少在这装神弄鬼！你一个穿破棉袄的乡下老汉，也敢搬出靖安王的名头来嚇唬人？你莫不是在哪家王府后花园当过几天杂役，偷听了几句闲話就跑來招摇撞騙？本官在京城官场混了20年，哼！王爺何等身份？堂堂鎮國親王，會穿着一身打滿補丁的破棉袄，坐在縣城小酒館裡喝粗茶？這封信肯定是誰偽造的，偽造官印可是死罪。本官今日還有公務在身，沒空陪你們這群鄉巴佬瞎耗。來人，把這些人的名字記下，回頭本官自會派人核查。一群不知天高地厚的人，本官查清楚了，看你們怎麼收場。走了，真走了。掌櫃上酒。爹，方才那賬房總管說的靖安王府是怎麼回事？您認識王府的人？嗨，爹哪認識什麼王爺呀？那是爹早年間認的幾個匯通錢莊的管事，那筆銀子是爹托他們幫忙挪的，估計他們怕擔責色，就借了王法的名頭來壓人。薛大人8成也是被這陣仗嚇住了，自己給自己找了個台階下。剛才真是嚇死我了！那薛大人說翻臉就翻臉，不愧是順天府尹，官威壓得人喘不過氣。呸！什麼官威？分明是仗勢欺人。不過說來也怪，他聽到靖安王府4個字的時候臉色都變了，怎麼後來又硬撐着走了？你們沒聽說嗎？薛家當年是靠着攀附靖安王府才升上來的，他這些年一直夾着尾巴做人。方才賬房總管一提王府的名號，他8成是怕王府的人在背後盯着他，趕緊溜了。來，兒子，陪爹喝一杯，壓壓驚。親家公，親家母，今日咱們兩家頭一次正式見面，往後就是一家人了。我是個粗人，不會說那些文縐縐的話，就一句話，2個孩子的事兒，我100個滿意。將軍太客氣了，俺們鄉下來的，不懂什麼規矩，往後將軍多擔待。哈哈哈哈哈哈！這話就見外了，往後別叫將軍，叫親家。哈哈哈哈！親家公，親家母，賢婿，咱們今兒聊得投緣，光坐着喝酒吃菜沒意思。
午後我带你们去军屯地界转转，瞧瞧那3000亩屯田和粮倉。哎呀，那赶挺好。俺们乡下老汉早就想瞧瞧将军家的军屯是什么气派，沾沾亲家的光。是这个理，多让燕儿熟悉熟悉，往后也好帮衬着将军搭把手。沈郎，今日我爹爹可是特意从将军府赶过来的，他说了要亲自见见你爹娘。清源，你爹待我这般好，我真不知该如何报答。那就一辈子对我好。沈郎，你爹娘虽说是乡下人，但我总觉得他们身上有种说不出的气度。今日见了我爹，不卑不亢，说话举止都在点子上。你爹到底是做什麼的？我爹說他早年走南闖北，大概見的人多了吧。賢婿，你看，這3000畝軍屯是蘇家3代人開墾出來的，糧倉储存的軍糧足夠邊軍3萬將士吃上2年。那邊是演武場，每日晨昏都有500牽兵操練。規模還不及咱京城王府外面那個馬草莊子大呢，他這底氣倒是不小。你少說2句，別讓兒子難做。將軍，工部送來的青牛山鐵礦競標文書流程已全部走完，只需將軍簽字蓋印，便可參與競標了。一旦拿下，每年可採礦石10萬石，充作軍資，鍛造兵器，對邊軍戰力大有健將。好，這青牛山鐵礦，本將志在必得。蘇將軍，這山碰不得。別說10萬擔礦石的利，500文都不值。此話何意？此山工部勘踏過數次，礦脈豐厚，怎會不值500文？這山底下是空的。親家有所不知，軍務餘地之事複雜，非耕田種地可比。您且一旁歇着，本將自有定奪。爹，您別亂說，將軍自有分寸。秦家公，你……哎呀，腳下滑了，對不住，對不住。抱歉啊，蘇將軍，我家老頭子給你添麻煩了。將軍，工部結標只剩半個時辰了，重寫、重新蓋印根本來不及了。你這一劃掉了本將1座鐵礦，劃掉了蘇家3年軍資的根基。爹。您這毛手毛腳的毛病什麼時候能改改？別急，是福是禍，過幾天便知了。將軍，青牛山鐵礦被陳國公府以8萬2白銀拿下了。8萬兩，陳國公府本就是個不安分的，拿了這座礦更是如虎添翼，往後蘇家怕是要被壓得死死的了。都怪有人一淹沒，潑掉了本將的大好前程。將軍，是我爹莽撞了，回頭我再勸勸他。蘇將軍，老夫說句不好聽的，這地陳家拿了不是好事，離滿門抄斬不遠了。將軍，大事，青牛山那邊出事了。什麼？陳國公府今日動土開礦，第一掌下去，
挖出了前朝皇陵遗址，而且地底还有龙脉支流经过。圣上听闻震怒，御林军半个时辰前已接管整座青牛山，陈国公被以私掘皇陵大不敬之罪打入天牢。亲家，你如何知道山底下？老夫就是瞎蒙的。看那建纸杂记上写的嘛，说青牛山底下有老坟，谁知道还真是皇陵啊！运气好，运气好。蘇某有眼無珠，前幾日言語衝撞，今日特向您賠罪。若非您那一硯墨，蘇家此刻怕是已與陳家同罪了。大恩不言謝，今後您但有差遣，蘇某赴湯蹈火，在所不辭。將軍言重了，言重了。老夫就是個粗人，哪懂什麼軍務於地？平日裡就愛翻翻市井雜錄、志怪話本。那上面說青牛山自古有古墓傳說，我尋思着寧可信其有嘛。碰巧了，純屬碰巧。沈郎，你爹當真只是個鄉下人？說實話，我也越來越看不透他了。將軍，二老爺領着一眾族老直奔議事廳去了，來者不善。蘇振山，你掌家3年，3處邊軍屯柴收不增反降，糧饷賬目出現大額虧空。今日族老齊聚，你且當着列祖列宗的面把這筆賬說清楚。胡說八道！軍屯賬目每季都有工部和兵部的雙重核驗，怎麼會有虧空？這是邊軍3處將佐聯合簽押的供詞，你自己看看。近1年來送往3處的糧饷實際到庫數，與你報給族中的數額相差甚遠。按蘇家祖訓，長家者若不能保祖產安穩，便該由賢能者代之。正是正是，族規寫得明明白白。二叔，賬目確實對不上，但本將每一季都親自核驗過入庫單，絕不可能憑空蒸發這麼大一筆糧饷。是不是有人在中間做了手腳？蘇振山，你倒會倒打一耙。這賬冊的墨跡和紙張都是3年前的舊物，入庫上的印章也確實是兵部的真章，你拿什麼來反駁？這筆秋糧轉運損耗的數目，比我報給兵部的數額高出3成。若真是損耗，為何兵部核驗時不曾提出異議？核驗，兵部的人收了你的好處，自然替你遮掩。好，既如此，3日之後，我會把兵部核驗底檔、入庫單存根以及糧道沿途各站的過程記錄一併擺在這張桌上，是損耗還是手腳，到時候一目了然。你看他腰間那枚青玉佩，是江南梁商趙家的徽記，虧空的事兒多半和梁商勾結有關。用咱們的暗線去查趙家，傳信給陳林，讓他3日內把趙家的賬本和往來書信送到我手上。要告訴燕兒嗎？先不急，讓親家爺自己扛2天。3日太久，族裡等不了。1日之後便是宗族小祭，當着列祖列宗的牌位。你蘇振山若補不上虧空，拿不出章程，這份聯名書便直送兵部。你世襲陰封被褫奪之日，便是我蘇伯安接手軍屯主事之時。伯安所言有理，軍屯是蘇家根基，不能毀於一旦。振山，莫怪族裡不近人情，糧饷虧空是大事，你總得給列祖列宗一個交代。
一日便一日。届时若补不上亏空，苏某甘愿交出印信。爹，你已经看了2个时辰了，喝口汤暖暖身子。清渊有心了。爹，女儿有一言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如今能快速填补亏空，压住二叔势头的，唯有靖安王府。王府才势滔天，且手握边关粮道实权，若得王府一纸调令，50万两缺口不过是9牛1毛。靖安王府不必再提。20天前，本将与他因边防政见在御前争辩，那王爷倚仗兵权硬压我一头。本将发过誓，蘇家门楣絕不向靖安王低頭。一邊是祖宗基業，一邊是多年心結。我蘇鎮山活了半輩子，竟走到這一步。20年了，我罵了他20年，可這20年來，邊軍改制遲遲未行，蘇家的軍屯一年不如一年，難道全是他一個人的錯？我若真有本事，當年就該在御前拿出比他更硬的方案來。我已寫了拜帖，準備親自去靖安王府求見，可王府門檻太高，王府外門光守門的侍衛就有3層，尋常官員遞了拜寫也未必能進得去。喲，將軍要去王府，我當年倒聽人提過一嘴。王爺在京城南門外有座秘密行宮，叫棲霞山清風別院。王爺心煩時不愛待在大府裡，常往那兒躲清靜。清風別院何處？出了京城南門往西走30里，有座棲霞山，半山腰一座青瓦白牆的莊子，門口有2棵大槐樹，據說是王爺早年打仗時看中的清修之地。沈兄，此恩蘇某記下了。宋镇山，你可知你面前是誰的門？鎮國親王，你拎一袋子街邊劍食來拜見王爺，你怕不是失心瘋了？蘇伯安，我來拜見王爺所為何事，你心裡清楚。禮輕情意重，總比某些人揣着虧空的爛賬，拿贓物來攀附強。二叔若是有心思攀比禮品，不如先把軍屯賬目的窟窿填上。真惹出禍事，再貴重的禮也救不了你。黃毛小子也敢教我做事，瞧見沒？千年老山參一根，100年沉香木3塊，前朝古玉璧一對，哪一樣不是價值連城？你這火燒，怕是連王府看門的狗都不肯聞一口。鎮山啊，不是我說你，拜見王爺何等鄭重，你拿這些上不得台面的東西，丟的是咱們整個蘇家的臉。等着瞧吧，待會兒王爺見了我的禮，自然會接見我。到時候我在王爺面前提一句軍屯虧空的事兒，你這長家的位置可就坐不穩了。管家老張，在下蘇伯安，蘇家2房特備薄禮前來拜見王爺，區心意，還望老張代為同傳。王爺說了，不收這些俗物，蘇二爺請回吧。俗物？老張，你看清楚了，這可是千年老山參和前朝古玉，多少人求都求不來的寶貝，怎麼就成俗物了？管家老張，我們二爺誠心誠細意來拜見王爺。您就行個方便，通傳一聲吧。我們蘇家在軍屯地界也是說得上話的。王爺的規矩沒人敢破，再糾纏，就別怪我等不客氣了。你一個管家也敢這麼大口氣？
我可是来人，送客。苏振山，你别得意，你那一袋子破火烧能顶什么用？等着也被乱棍打出来吧！这位将军，你手里那袋子里装的是什么？在下镇国将軍蘇振山想拜見王爺，這是西街老馬家的驢肉火燒，剛出鍋的，還熱着。在下早年聽邊關舊部提過，王爺當年征戰北境時，曾在市井吃過這口，一直記着。在下沒備什麼貴重禮品，就想着帶份王爺眼熟的吃食，略表心意。老丈若覺得寒酸，將軍有心了。稍後，去請陳林大人過來。王爺有令，請蘇將軍與這位公子入內。陳將軍，這是軍屯3年的賬目詳集，50萬兩白銀是填補虧空的底線。這筆錢關係到3000邊軍的糧饷，還請將軍務必代為通傳，求王爺施以援手。蘇將軍，50萬兩，數額不小，恐怕不行。陳將軍，這筆錢是用來填糧商虧空的窟窿，不是私用。邊軍糧饷拖不得，若是鬧出兵鬥，後果不堪設想。求您讓我當面拜見王爺，我親自跟王爺陳情。陳將軍，軍屯虧空事出有因，是蘇家二房勾結糧商從中作梗。我岳父執掌軍屯多年，從未出過差錯，還請將軍明察。王爺口諭，蘇家所求，一律雙倍應允。50萬兩太少，另附邊關糧道特許經營權一道。此令牌持之，蘇家軍屯糧草可直通3邊駐地，免去所有中間盤檢。調撥金牌，即刻生效。100萬兩，還有邊關糧道經營權。陳將軍，這怎麼可能？王爺他為何對蘇某如此厚待？將軍不必多疑，王爺說了，蘇將軍是國之棟樑，戍守邊關多年，勞苦功高，邊軍安危便是大朝安危。王爺還說，當年北境方房一事，將軍的方略本沒有錯，只是彼時朝局掣阻，沒能推行。這筆銀兩和糧道權，也算補了當年的遺憾。銀兩已盡數劃入盛德錢莊將軍名下，令牌即刻生效。將軍請收好，莫要推辭。臣蘇振山，謝王爺恩典。賬目上的手腳要細查，蘇家二房勾結的那幾個糧商，名冊要一併備好。等蘇家那邊把虧空理順了，這些人一個也別想跑。王妃放心，老奴已讓人去趙家鋪子抄底了。爹，您這身衣裳是從哪兒來的？燕兒，爹是靖安王。靖安王，当朝唯一异姓王，统領30萬黑甲軍的那個靖安王。是。那您這大半年來一直在演戲，在我面前，在柳家，在醉仙樓，在岳父面前，你們一直在騙我。燕兒，娘和你爹不是故意瞞你，
我們是怕你一下子接受不了，怕你在你岳父面前露了相。你岳父蘇振山，前些日子你親耳聽見他罵我是土匪头子、蠻子王爺。若讓他知道他罵了大半年的仇人就是我这親家公，你覺得他還能把閨女嫁給你？那您打算瞞到什麼時候？瞞到把你娶進王府為止。爹已經安排好了，古辦一場大婚，就在靜安王府擺席。爹，娘，你們這心眼子，滿朝文武加起來都趕不上你們一半。贤婿，怎麼一個人在這兒坐着，臉色這麼差？沒事，將軍，就是剛才有點頭暈，坐了一會兒。你爹那人看着不着調，可辦出事來比誰都靠譜。我這輩子沒服過幾個人，你爹算一个。将軍，若有一件事，您最親近的人瞞了您很久，可他們是為了您好，您會生氣嗎？那得看是什麼事兒。要是瞞着我，給我留了一大筆家產，我高興還來不及，生什麼氣？贤婿，這排場真是你爹娘安排的？將軍放心，我爹說了，全是自家。自家能養得起9輛金頂馬車，怕不是把祖墳都賣了。賢婿，這條路走錯了吧？咱們從將軍府出來，該往東街去你新置的宅子拜堂，怎麼繞到親王府正街來了？將軍，我爹說了，今日的婚事不走尋常路，繞一趟親王府正街，沾沾王爺的貴氣，圖個吉利。沾貴氣？賢婿，你爹到底葫蘆裡賣的什麼藥？哪有成親繞到親王府門口來的？萬一衝撞了王府的車架，可不是鬧着玩的。將軍，您信我一回，我爹行事雖然不按常理，但從來沒出過差錯。他既然這麼安排了，必定有他的道理。哼，你爹他一個鄉下老漢能懂什麼規矩？我心裡不踏實。罷了罷了，今日是你大喜，老夫不跟你計較這個。喲，這誰呀？怎麼穿了一身喜衣，往王府門口來了？顯擺唄，一個鄉下窮秀才娶了將軍府的閨女，不得找個氣派的地方讓全城人看看？喲，那不是沈燕嗎？怎麼着？你也今天成親，往王府門口抬？你莫不是想借人家王府的排場給自己長臉？沈燕，你這排場不小啊，9輛馬車，100匹好馬，說是租的還是借的？還是你那鄉下爹娘把祖墳刨了給你湊的銀子？可不是嘛，沈燕，你當初在我柳家的時候，窮得連件像樣的衣裳都穿不起，如今倒衝起闊來了。我瞧這馬隊就是你爹娘從哪個戲班子裡租的，撐完場面就得還回去。今日是我蘇家大喜，你若識趣就趕緊讓開。薛少爺，你我各走各路，本不相干。今日是我大喜，你若執意攔路，恐怕收不了場。哈哈哈哈哈！收不了場，我倒要看看你怎麼收場。來人，把他們的馬給我拽住，轎子給我攔住。本少爺今天心情好，要好好瞧着這沈燕怎麼出醜。是。別怕，再等一會兒就好。我不怕，我信你。讓我瞧瞧，這新娘子長什麼樣？該不會也是那個姓蘇的丫鬟扮的吧？你莫要欺人太甚！老夫好歹是朝廷命官。朝廷命官？你那破落将軍府，連軍屯糧饷都快保不住了，還敢在這兒充大尾巴狼？我爹今天正好在城裡巡視鹽務，讓他來評評理。一個吃軟飯的赘婿，也配在王府門口迎親？怎麼回事？誰在王府門口鬧事？
爹，就是这个被屠户家赶出来的穷秀才沈燕，他今天想蹭王府门口拜堂成亲。您看看他那破队伍，还不知道是从哪儿租来的马车撑稳面呢。儿子让您来主持公道。薛大人，您可得替我们做主啊！这沈燕当初就是个吃软饭的赘婿，如今不知从哪儿弄来这些车马，跑到王府门口充阔气，这不是给您和王爷脸上抹黑吗？沈燕，本官记得你，当初你在柳家入赘，穷得叮当响，连进京赶考的盘费都凑不齐。如今才过去多久，你就能拿出这么大的排场？本官倒要问问，你的银两又是从何而来的？回薛大人，这些都是家中自有的。自有？你一个乡下农夫的儿子，能拿得出这些？沈燕，你当本官是傻子吗？你这些东西分明是借了王府的名头，在外招摇撞骗。劳烦门内军通传一声，就说沈燕到了。车马是不是自有的？请顺天府尹当面问个清楚便是。沈燕，你是打算随便找个门卫进去传个话，就说你認識王爺？本官在官場幾十年，還沒聽說過哪個王爺會接見一個鄉下窮秀才。再說了，就憑你爹娘那兩個泥腿子，能跟王府攀上什麼關係？我看他就是想拖延時間，趕緊把他們的車馬扣了，人轟走，別耽誤了兒子去酒樓擺席。薛大人英明，這沈燕就是個忘恩負義的。當初在我柳家吃白食的時候裝的老實巴交，如今跑到王府門口來充大爺，你可不能被他騙了。他爹媽就是兩個地地道道的鄉下老農，連字兒都不是幾個，怎麼可能跟靖安王府有關係？來人，把這些來路不明的車馬給本官扣下！沈燕聚眾假冒貴獸，擾親王府清靜，給本官帶回順天府問話。是。誰敢動我女婿？這位老張有禮了。本官順天府尹薛萬山正在此處處理一樁冒充貴獸的案件，驚擾之處還請見諒。王爺，人到了。哈哈哈！你就是王爺，你就是靖安王，穿成這樣也敢冒充靖安王？沈燕啊沈燕，你找個戲班子來撐場面也就罷了，好歹讓人家換身像樣的衣裳啊！就這一身打補丁的破棉襖，你也好意思說他是王爺？哈哈哈哈！本官真是開了眼界！哈哈哈哈！這是王爺，那我家圈裡的豬都能當將軍了，沈燕你爹連件像樣的衣裳都穿不起，還裝王爺呢，笑死人了！爹，我就說嘛，這就是個窮酸。您看那衣服，補丁羅補丁，比我家看門的狗穿的還差。燕兒，今日是你的好日子，這最後一出戲，爹給你唱全了。來人，更衣。薛滿山，本王記得你，當年你靠着攀附靖安王府的門路，才爬到順天府尹的位置。後來你暗中勾結鹽商，截留漕運銀子的事發了，本王念你初犯，就斷了往來，沒追究。假的，都是假的！你們肯定是從戲班子裡租的。我爹說了，靖安王不會穿成這樣，你們都是在演戲。沈燕，你就是個騙子，你爹也是騙子。畜生，跪下！那是王爺！真王爺！沈燕，我錯了，我真的錯了。當初是我狗眼看人低，我有眼無珠，你讓我進府吧，做丫鬟也行。柳姑娘，你我緣分已盡，當初你嫌我落魄的時候，我沒有求過你，如今我富貴了，你也不必求我。今日是我的好日子，請你自重。柳姑娘。當初你跪在縣衙大堂求嫁薛家少爺的時候，可曾想過今日？人這一輩子最怕的不是選錯路，是走錯了路還回頭。薛萬山參謀軍饷，勾結糧商，截留邊軍糧道，罪證本王已全部上朝御前，聖旨已下，即刻革去薛萬山所有官職與世襲爵位，抄諾全部家產。沈燕！蒼天有眼，活該！將軍，這件事我們瞞了您很久。行啊，瞞得夠緊的，回頭再給你算這筆賬。行啊，瞞得夠緊的，回頭再給你算這筆賬。
亲家公，20年前御前争辩本身都无对错，都是为了天下百姓。现在本王当着满街百姓的面，正式跟你道歉。王爷，20年前的事了，还提他作甚？今日儿女大喜，往后咱俩是亲家，那些陈芝麻烂谷子一笔勾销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。好女婿，往后对我闺女好点儿。夫妻对拜。清源，从今往后，风雨同舟，绝不放手。好，你要是敢耍赖，我就告诉爹娘。亲家，趁热尝尝西街老马家的驴肉火烧。我跟你说，这玩意儿比什么百年沉香古玉强多了。本王今天当着满堂宾客的面把这句话補上。当年那道折子不是針對你蘇振山，是本王覺得仗不能那麼打。若因此耽誤了蘇家邊軍5年的改制，本王今日向你賠罪。沈郎，你說我爹和你爹到底誰會先認輸？他們倆恐怕這輩子都分不出輸贏了。不過這樣也好，我3歲走失，在柳家受了20年冷飲，如今爹娘找回來了，岳父岳母也是真心實意待我。這輩子我最缺的就是家人，現在全都補上了。